整挺好啊。哎，这小棚子，你看这蜡烛，这花儿绝美。这种求婚的。就是这样子，我给你写了几句话，然后呢，就是你从这儿走过去，然后你就看一看，然后我先去那边说。我怎么看啊？这我在这灯下面，还有字。哇，这样好浪漫。它好有仪式感哦。行吧，你看看啊，看看啊，哇塞！什么？他写什么？哦。